早在7000年前，文明的曙光便洒落在嘉兴这片富饶的土地上，它被誉为江南文化的源头，东方文明的摇篮。春秋时代，吴越两雄逐鹿于此，吴越文化融会贯通，使得嘉兴既有吴、泰伯、辞让之遗风，又不乏越、夏于秦简之余习。把酒言欢，几多吴越往事尽付笑谈。这里不仅有波澜壮阔的风云角逐，更不乏传奇浪漫的动人传说。落花何处寻西子，范蠡湖中五色罗。嘉兴因水而兴，因水而灵。泛舟古运河上，那古镇、那老街、那一处处因水而凝的古迹，如一幅幅水墨画，娓娓道来着一幅绚烂瑰丽的历史画卷。